老铁，大家好，我是松轩家的轩酱，今天继续讲大家最喜欢的古惑仔系列番外篇之江湖大风暴。小春是一名标准的古惑仔，可是他的性格看起来却胆小懦弱。虽然他也有纹身，也抽烟喝酒打架，但是呢，熟悉他的人都知道，红星小春就是弱鸡一个，关键时候永远都硬不起来。他有一个亲妹妹叫做宣彤，是一名记者，长得超级漂亮，有一种明星的气质。而今天我们就要讲一个发生在这对兄妹身上的故事。我们的女主角宣彤要亲眼见证到什么才是江湖。在铜锣湾，红星和东升向来争斗已久，江湖中传闻红星善打，东升善于贩毒。可是传闻毕竟是传闻，因为东升社向来不缺少狠角色。这一天，东升老大的儿子雷家宝带着东升金牌打手黄毛和几个小弟在电影院附近闲逛。他们看到小春和几个兄弟站在电影院前，于是这些人走了过来，抢走小春他们的电影票不说，还警告他们以后不要在这里出现，否则见一次打一次。小春虽然表面上懦弱，但是骨子里还是有血性的。他忽然爆发，劫走了雷家宝，一直挟持他来到了大街上，这才和小伙伴们分头逃跑。而黄毛就在他身后紧追不放，他们一连跑了几条街，在一条昏暗的胡同里，黄毛抓住了小春，他拿着刀子，一副要废掉小春的样子。看到这个，红星小子趴在地上哭着求饶，黄毛感觉很爽，他准备进一步的羞辱小春，于是他下了命令，让小春说红星的坏话。可没想到，这个懦弱的小垃圾明明怕得要死，可宁可被废也不肯辱骂红星。黄毛决定不再浪费时间了，他刚要动手，可就在这个时候，他听到了一个声音，顺着声音望去，在他们不远的地方站着一个俊朗的男人。在远处的霓虹光的照映下，这人脸色忽明忽暗，似乎带着疲倦，又似乎带着些许的忧伤。他走到近前，对黄毛说道：“你们个人恩怨，最好不要牵扯到红星。”黄毛面露凶恶道：“你他妈谁呀？敢管我的事儿？”那个人一字一字地说道：“红飞。”这个声音好像来自地狱。小春听到后大喜，原来红飞是当今红星龙头洪胜的儿子。据说他是红星里最会使刀的那个人，但是不知道什么原因，他和老爸出现了矛盾，如今已经退出了帮会。但是当他听到有人辱骂红星的时候，不论他现在是什么身份，还是毅然出头。红毛脾气暴躁，他可不信这个邪，挺刀就向红飞刺去。可是他手中的匕首还没用上力，就感觉胳膊一疼，只见鲜血涌出，右臂上已经出现了一条半尺多长的口子。红毛不敢再做停留，带着小弟逃跑了。这件事情以后，小春成了红飞的死粉。当他听说在晚上红飞要和人赛车的时候，就拉上妹妹小童前去观看。和红飞赛车的这个人叫做怪兽哥，也是一名有点势力的黑道人物。他提出要求，这次赛车必须要带一名女友来一次双人赛，然后开车到波兰街的茶摊买一杯番茄糖水，谁先带着饮料返回，谁将获胜。结果在小春的介绍下，红飞带着小童出发了。这一路上，怪兽的小弟们用尽了各种办法来阻挡他们。小童第一次感受到了江湖的气息，这感觉暴力而又刺激。车速极快，街灯不时地晃过他们的眼，小童忽然产生了一种不真实感。他看了一眼红飞，不知为什么，身旁的这个男人深深地吸引了他。比赛结束，红飞和小童惊险地胜出。红飞一句话也不说，开着车迅速地离去了。小童却看着远去的汽车，呆呆地出神。这一天来到了一个重要的日子，红星龙头洪胜将要在这一天金盆洗手。江湖上头面人物纷纷到场观看仪式。在众多帮派之中，东升的老大雷炮带着得力助手现任堂主的志伟哥和儿子家宝、打手黄毛等人也来庆祝。当然，东升的人到场基本都是来捣乱的。果然没几句话下来，两边就火药味十足了。多亏红飞及时到场，这才解除了危机。可是就当红飞和东升的人都走了以后，洪胜却接到了一份特别的礼物。当大家陪着老大出去看是什么礼物时，全都被眼前的一幕吓得呆住了。车上竟然放着几口大棺材，碑文写得很清楚，正是洪胜祖家的墓碑。不知道是谁竟然掘了洪家的祖坟，洪胜气急攻心，当场脑部血管破裂昏了过去。其实这一切都是东升的志伟派人做的。看效果，他们也确实达到了目的。洪胜得了中风后住进医院，东升的人多次到医院进行刺杀，多亏了小春和小童拼死相救，这才保住了性命。红飞知道这件事情后，决定替父报仇，他要用自己手里的刀
来解决这场恩怨。可是他却不知道，自己的师傅最忠于红星的逼哥竟然叛变了。原因是逼哥在澳门找老弟兄帮忙的时候，被东升的人暗算了，他们砍死了其他人后，逼迫着逼哥跟他们合作。而当今全香港只有逼哥可以对付鸿飞的快刀。鸿飞绑架了雷家宝后，给雷炮打电话，让他派人带着钱到飞鹅山赎人。鸿飞在车上看到志伟、黄毛带着几十个弟兄走后，他立刻冲进雷炮所在之地。剩下的那些人根本不是鸿飞的对手，雷炮也被他一刀砍伤。正当鸿飞要擒获雷炮之时，忽然一把刀从斜刺里砍来，鸿飞随手横刀挡了一下，耳边就听到一声清脆的响声，鸿飞的钢刀从中折断。只见逼哥手持利刃站在他的身前。鸿飞知道自己的师傅已经反水了，这个时候只有靠武力解决问题，说其他的都没有意义。于是师徒之间展开了一场对决。由于在武器上的巨大差距，不出意外的鸿飞落败，他被逼哥砍成重伤，最后侥幸逃脱。可是同来的小春却被闻讯赶回来的黄毛擒住了，而雷家宝也趁乱逃跑了。可是就当家宝逃回屋里的时候，他却看到了令人发指的一幕，这伙伙同逼哥竟然以下犯上，杀死了被鸿飞砍伤的雷炮。家宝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他吓得要死，他知道老爸已死，那么自己也命在旦夕。他偷偷地退了出去，假装什么都没看见。家宝知道志伟的心意，就是想要做东升的老大，于是他假装拥护志伟，然后他没有伤害小春，反而偷偷地和小春取得了联系。伤好后的鸿飞知道要报此仇，必须要找到一把绝世神兵才能够战胜逼哥。于是他们托人用把口铡纸刀改造成为了一把单刀，这一把刀削铁如泥，鸿飞信心大增。在东升的堂会上，很多人都推举志伟执掌大权。志伟假意推辞一番后就不再歉然，他站起身来做了一场激昂陈词的演讲。当他看到自己已经获得了大多数帮内人士的拥护之后，又介绍逼哥到场。他向东升的人解释，逼哥以后要执掌红星，而他会和东升成为朋友，把红星所有地盘都拿出来，让东升的弟兄们贩毒。场下响起了一片叫好之声。就在这时，鸿飞出现了，他面对几百名东升的马仔毫无惧色，沉着地陈述杀害雷炮的人就是志伟。可是志伟却反驳说道，你这是一派胡言。就当大家弄不清楚到底是怎么回事的时候，家宝却指着志伟大声说道，就是他们两个混蛋杀死了我的老爸。这句话犹如水中扔进了炸弹一样。家宝虽然为人轻浮，但是呢，做了这么多年的少帮主，他说的话还是极有分量的。场面顿时陷入了混乱，志伟和逼哥分开人群，向不同方向跑去。志伟这边遇到了红星退休的猫叔，这一位就是古惑仔正片里脚踹大坤哥的螳螂脚牧师，连亮坤都抵挡不住他的重炮腿，更何况志伟呢？只见猫叔高高跃起，腿如弹簧，腾的就是一脚。志伟闪躲不及，正中胸口，他口吐鲜血，请求饶命。可是愤怒的家宝已经抑制不住自己的情绪了，他抱起志伟的身体，把他从高楼上丢了下去，结束这个人短暂的一生。而逼哥再次遇到了鸿飞，师徒之间注定还要有一场二次对决。而这次鸿飞的单刀好像硬度更强，而两个人的用刀技术也是鸿飞青出于蓝。在双方都受到一定伤害后，逼哥终疑不敌，倒在了地上。就当鸿飞要执行家法之时，警察已经赶到现场。逼哥笑了，进监狱对他来说就是家常便饭，现在对他来说，警局和监狱反而更加安全。忽然刀光一闪，鸿飞的铡刀犹如劈炼一般砍来，逼哥闪躲不及，这一刀已经把他的右手这个砍了下来。与此同时，警察也扣动了扳机，这一枪正中鸿飞的胸口，鸿飞倒地，鲜血映红了胸前的衣服。师徒两个默默相对，鸿飞用自己的性命执行了家法，他要用血的记忆来告诉师傅，在红星做叛徒的下场将是什么。小春载着鸿飞回到了和宣彤见面的地方，可是鸿飞却不想这样和爱人相见。他让小春下车，自己坐到司机的位置上，启动了油门，汽车缓缓地向前开去。小童一瞥之间看到了鸿飞的身影，这种感觉和当初自己坐在他的旁边赛车时有些相像，都是让小童感觉心惊肉跳。他们两人的眼神在相互的一瞥之间已经交融在了一起，又被移动的汽车拉断了。鸿飞的精力已经耗尽，他的头靠在方向盘上，
双手慢慢地松开垂了下去。汽车依旧在快速行驶，消失在路的尽头，消失在小童那一双朦胧的泪眼之中。本集完。我是喜欢说电影的宣酱，请关注我家新浪微博和微信公众号，会有本期的文案。喜欢看文字的小伙伴请扫码加入，将会带给你不一样的心得体验和人生感悟。